车游蓝拜年，瑞妹妹举牌重生。南韩撞球正妹小闪电车游蓝，昨天向苹果动新闻的观众拜个早年。我是车游蓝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快乐 ！Yeah， 我们玩吗？我是车游蓝，新年快乐！拜完早年，动新闻照例还是要介绍大家最关心的直撞举牌妹。看这个背影，你猜到了吗？提示不够，那加上翘臀呢？没错，她就是去年在动新闻曝光率颇高的瑞妹妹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瑞妹妹，我来直撞举牌三次喽。我的屁股非常的翘哦，每次的苹果的动新闻曝光，我都有介绍我的翘屁股。虽然曾经讲话得罪南部人，瑞妹妹靠着担任举牌女郎，去年接不少代言和活动，年收入近百万大丰收。喜欢吗？已经上动新闻快要第10次了吧，我也不记得了。然后每一次的点阅率呢都还算不错，目前最高的呢有60000人吧。网友们，请不要再骂我了。看完瑞妹妹，还是来关心一下女子直撞总冠军赛昨天战况。年度排名第一的大眼妹周婕妤昨天拿下首胜，外卡参赛的车游蓝出师不利，昨天败给撞球天后柳信美，今天需要连胜才能晋级。动新闻新年快乐报道。